这个变化的最明显的就是我们的成本。我们的人力成本下降的非常多，因为人工智能可以帮我们辅助很多的一些环节，比如说游戏的建模，以及游戏相关的场景的构建，很多原来传统需要人力的地方，通过人工智能加持，你发现一个人他只要会用人工智能工具，他可以做到10个人的工作，他可以帮我们构建一个虚拟的游戏世界。现在技术可能还没有跟上，但是我们相信在未来的时候，就像我们小说里面的虚拟世界它可以用人工智能完全去构建，而不是用传统的人工去设定好各个相关的规则我觉得这个是我们这个人工智能技术最强大的地方。我们广西华境已经跟印尼的游戏发行公司，以及缅甸的GT宽带公司，还有泰国的国家教育部已经是在开展合作，就是要把我们的这些游戏产业还有电竞产业导入到东盟各个国家中用我们广西就现有的这个人工智能结合东盟这一块的市场应用做一个落地化的合作。